么去到天上的？是点船，是用翅膀带我去。他为什么会带你去天上？他问我要不要去，我说好。然后你们就用飞的吗？我好像用传送门一样。传送门是什么？就是马上进去一下，然后变，然后就很像很快，大概一秒钟。然后呢？然后我们先去地狱，我们就很像用开车的一样。我第一个看到的是掉在单杠上的，然后第二个呢是吃没吃完的饭的，第三个看到的是那个嚼碎的那个米的那个，然后第五个是看到油锅，第六个是轮回，第七个是阎罗王，因为阎罗王是去完天堂之后就掉下去。这是第七个。第六个还是第七个？然后呢？然后我们就去天堂。你去到第一个算是那个地方是什么地方？第一个地方是地狱。那个地狱的第一就是你看到第一个景象是什么？是有点黑黑暗暗的那种，像岩石。岩石，然后呢？然后被惩罚的是掉在杆杠上的，然后第二个看到没有？我们第一个单杠上的里面有什么？有什么人？有女生跟男生。那个女生是怎么样？男生是怎么样？都是光溜溜的。然后呢？然后要被狗咬。被绑，你说除了看到男生女生都是受处罚的人吗？然后那个什么是谁做处罚的事情？是鬼差。你不是说那是妖怪吗？对，是妖怪。你就照你的方式讲就可以了。好。你不用管我们大人讲什么，你就照你的方式讲。妖怪放狗出来。然后呢？然后狗要咬那个人，很凶吗？那个狗非常凶吗？狗很大只吗？大概像皮特犬那么大只。那有它的那个狗是什么颜色的？有像101种狗那种黑白颜色。还有呢？有很多颜色。还什么颜色最多？黑白。黑白色的狗最多，那种狗的牙齿是怎样？大概牙齿的话，我就是不知道。你没有看到？那狗的眼睛你有看到吗？眼睛。它的眼睛是怎样？一样是像我们小狗的眼睛。但是他们很凶就对了。对，他们有链子绑着吗？没有。就很多只狗吗？三四只。一个人对着一只还是什么？一个人对着一只，然后咬完之后就会卸皮。那他们真的有咬到他的皮肤吗？还没咬到的时候，我们就看第二层。第二个地方了。第二个那一个关的。第二关是什么？第二个是吃食物的。吃食物的，那你看到有人在那边吃食物吗？有。几个人？忘记几个。很多人吗？三四个一样，三四个。有妖怪吗？妖怪没有。没有妖怪在那边看着。是谁在那边看着？没有人看着，就是他们在那边。他们是被关在一个地方吃吗？还是什么？对。
不是，就是在一块很像岩石的地方这边，然后他们坐在上面，然后吃东西。一个人一个岩石是吗？不是一个人岩石，就是一个大大的，很像大大的岩石，然后他们就坐在那边吃。哦，啊，那有多很多的吗？还是很少的？他们食物很多吗？大概就多多少少，多多少少都有。嗯。啊，那些食物看起来怎么样？我看起来觉得很像那个我们普通现在还没发霉的食物。看起来没发霉的食物。嗯。但是就是在那边一直吃。嗯。啊，还有呢？然后就换。不是那个食物很多吗？有些很多，有些很少。真的、哦？然后都加在一起啊？啊，闻得到味道吗？我闻不到味道。但你有看到？你有看到有虫吗？没有。有看到发霉吗？没有。你不是说有吗？很像有，可是我没看到。哦，但是你只有看到食物，你没看到了就说没看到就可以了，知道吗？嗯、那第三关呢？第三关。可是你说食物那关他们没有妖怪在那边看着。对的。啊，他怎么吃？他可以不吃啊？为什么他们要吃？不知道呢，应该那里有装小眼睛吧。好，然后第三关是拔舌头。但是我跟你说，你没有看到的，你不要猜他有什么，不用猜，知道吗？嗯、就直接跟我说我没有看到就可以了。嗯、第三关是拔舌头。嗯，拔舌头是怎么样？有人拿剪刀，有人拿很像关圣帝君的刀。然后呢？把他的舌头拿出来呀、啊，嘎吱，来，把它弄坏，弄断掉。对。啊，那个人为什么可以乖乖把舌头伸出来？因为他们手被绑的。他们手被铁链的。啊，然后呢？然后就好办。就是每一个人的舌头把它拉出来啊！啊，那个。妖怪有叫那个人把舌头伸出来吗？嗯，我忘记了。哦，那个妖怪长得什么样子？拔舌头地狱的妖怪长得什么样子？全部的妖怪都很像。很像啊。可是有些的人是红色的，然后有些人是绿色。你是说那个妖怪吗？对。妖怪有些是红色，有些是绿色。他们身上的光是有红色跟绿色的光，不是光，它是整个身体是那个长得跟红色跟绿色的身体啊。那他们的皮肤是什么样的皮肤？我们的这种皮肤吗？不像这样子，是我有点忘记他的皮肤了。哦，没关系。那他长得怎么样？你还记得吗？他就长得那个三根头发。嘿，然后呢？然后呢，有些人有穿衣服，然后中间还有一个灰色的，很像皮带的东西。然后有些人穿的衣服就是破破烂烂。哦，很像瀑布这样子。妖怪他们，他们都没有补上去。哦，他们的衣服上有破掉，但是都没有补上去啊。嗯、哦，啊，还有呢？之后就是他们有戴耳环吗？他们的耳朵长什么样子？就是那么大，很大的耳朵，有点大又有点小。是啊，啊，他们眼睛呢？就是眼睛点黑色。就是黑眼睛只有一点黑色而已，一点就很像我们画的东西，一点这样子而已。啊，眼睛很大吗？大概像我们这样大。啊，但是他的眼球只有一点黑色的，这样真的、哦？那他的牙，那个牙齿还有嘴巴呢？他的鼻子呢？他的鼻子就像我们普通的一样，只是他的是红色或绿色。你说他的鼻子是红色、绿色，还是他的皮肤？他的皮肤是红，鼻子是红色或绿色。那他的脸的颜色是什么颜色？也是绿色和红色。哦，有两种的妖怪，一种妖怪是
绿色的绿色的脸、嗯、绿色身体的妖怪，跟一种是红色身体的妖怪。嗯哼，那在他们在地狱里面是比如说拔舌头的地方有红色妖怪或是绿色妖怪吗？有三个。有三个什么颜色的？有两个绿色的，然后一个红色、一个红色的，对。然后下一关，下一关是磨的，就搅拌那样子的。对，那个搅拌的那个东西是什么样的东西？就是像砖头这样子。很像砖头的颜色吗？我们那个砖头那个。哪一个砖头？水泥地吗？水泥砖头。哦，水泥砖头的颜色、嗯。然后很大吗？大概从我们。是不是跳跳床这样那么大？对。这么大一个。嗯，然后下面也是，然后它的把手也是一样。它的把手也是一样，像砖头的颜色。哦。然后呢？然后呢，会把它中间有一个洞洞，大洞洞。对。然后呢，就是把人丢进去嘛。啊，是谁把它丢进去？那个妖怪。啊，妖怪是什么颜色的妖怪？假扮的是绿色。然后丢进去的也是绿色啊，然后呢？那他们丢进去，然后人搅拌之后就不见是吗？对，可是他们的血会，他的血会往下喷哦。对，你有看到啊？你很害怕对不对？对，那一关是你最害怕的。嗯哼，啊，点还是有跟你说那是怎么样的人会被处罚这样的？那第一天我们就没有讲话，都没讲话，他只是让你看而已。对，好，那第五关呢？是煮的，煮东西的。对，然后一个大锅子，嘿，底下有什么？有火。然后呢？然后呢，他们就可以开关关，然后呢就把人丢进去，然后用炒菜进。像炒菜一样把它怎样丢进去，然后让它烧。啊，那里面有很多人吗？还是一个两个？很多人，有很多人。可是有些人是一个一个慢慢丢。嘿，这样什么意思？就是有时候他们就会就是一个人一个人慢慢丢。嘿，这样啊，但是里面已经很多人了。还没有，就是空空的人，只是里面没有什么，然后就是把它丢进去，然后就丢进去，没有的时候他们再丢一次。哦，他们这样子一个一个慢慢丢进去啊？有些时候。啊，那边是不是有好几个锅子在煮啊？啊，就只有一个。只有一个啊，那是什么颜色的妖怪在？是红色的还是绿色的？丢的是红色，还煮的是那个绿色。煮那个妖怪啊，那边的妖怪都长得一样吗？是都一样的。对。啊，然后后来呢？后来就是变到轮回的。啊，轮回的是怎么样？就是一个蓝蓝的很像暴风的那个东西，然后呢人跳进去就会不见，然后呢，然后有些人不知道为什么就直接这样子，然后比如说我在这边，然后呢、就不知道为什么他就自己一动一动一动就跑到上面，就跑到上面去。对啊，那个什么，那你看到轮回那边有排很多的人吗？有。啊，排什么样的人？都是有动物皮的人。都是有动物皮的。嗯、他的身上有些人是有人。有些人是长得跟人一样。对。那他们一样是身体光溜溜的吗？嗯，对。啊，那他只是他后面有动物的皮。对。你有看到什么的动物皮？鲨鱼，还有呢？羊，
小羊，还有呢？嗯哼，还有猪。还有猪，还有什么？狐狸。狐狸，还有呢？嗯，穿山甲。还，那你看到那个蚂蚁的吗？嗯，有。有看到蚂蚁的？嗯。怎么可能？你看得到蚂蚁？蚂蚁那时候会变那么大，一个人的披风那么大。这么大的蚂蚁的？对。你真的有看到蚂蚁的？从这里到这里，那蚂蚁的人呢、哦？对，蚂蚁披着蚂蚁。啊，还有呢？嗯，还有金龟子。有金龟子。嗯。那他们的后面有排很排队排很多吗？对。怎么排？他们排队是怎么样的方式？就是一个动物就是一排，一个动物就是一排，一个人就是一排。都是一排一排的，对。啊，那我问你哦，你看那个排队的那个地方，那个地方啊，那个他们在排队的时候有在讲话吗？没有。大家都排着，一直这样子往前走，直直的，直直的。那他们要掉进那个洞洞里面的时候，他们说啊，这样子吗？没有，他们就是安心的。安心的掉进去这样啊、喔？对。啊，那边会有妖怪吗？没有。那边没有妖怪。嗯，就只有妖怪都是在前面，然后他们都会披着一个每一个的人动物啊。如果没披的那一个鬼，那一个妖怪的话，那一个就是排人的地方。你再说一次。如果没有披什么动物的皮的妖怪呢，就会那个就代表是人的，要去排人的。哼，啊，妖怪是在做什么？妖怪是负责那一个让别人知道他们要排哪里。哦，那他们本身自己不知道他们是要排哪里吗？他们不知道他们是属于是什么东西在身上的吗？可是那个会一直前进，会看不到，所以呢，会看不到什么东西，会看不到什么前面有什么人的那个动物皮，他们就没办法知道要排在哪一个地方。哦，他们前面的人会一直消失不见就对了。嗯。那你有看到男生女生吗？排队有男生女生都有，很多人，很多人哦。对的，很多人。对，那妖怪要也有排妖怪的队吗？没有，妖怪不用排队。对，妖怪只是负责带个东西，那个动物的皮在上面就好。哦，有妖怪是负责就是。他是前面带着，比如说带着鲨鱼的那个地方，就是全部都是鲨鱼的。对。哦，所以妖怪他也要带着他们一个代表，那个是妖怪的那个鲨鱼皮，他也要在前面当班长这样子，意思是吗？嗯、那他没有拿棍子还是拿什么吗？没有啊，就只是一个红线挂在那上面。红线，对啊，就是粗粗的，嘿，然后从挂上去，挂到那个哪一个地方？挂上去，他们两个很像桥的东西，然后挂上去。你再说一次，就是那一个线线，就是把它挂上去这样子啊。为什么要挂线线？这样。他们如果走错的话，他们就不能拿那个线线，那一个拿起来呀。什么意思？就是如果他们在玩的时候，他们没看到他们的地方在哪里的话，那个怪物就会，他们就不会拿起来。哎，如果走对的话，他才会拿起来。哦。前面有一个线线，如果他们走错的话，那个线线不会开放，他们就没有办法往下跳，这样子是吗？不是，他是在门口啊，然后那个前面的是
那个轮回的地方是那个，然后呢它是在最前面，比如说从这里到这里，嗯，然后呢这里是门口，这里是跳跃的地方，嗯，它妖怪会在那边，会在门口的地方，对，然后就把它挂上去，如果他们走错的话就不会用，然后如果走对的话就会打开。哦，那个是一个门口的线线，对，然后走进来之后那个妖怪就会挂上去，就会把它先关起来，然后这个人跳下去之后才会有新的人进来，这样子吗？不是，他们是很多人，只要有那个动物皮是一样的，然后他们就会打开。啊，如果动物皮不一样了，他们就不会让他进去。哦，啊，如果他怎么走错的话呢？走错的话就是会又变回去。如果他们进去之后呢，他们要跳的话，他们就会这样，他们就会这样子，然后他们就会又变回那个地狱那边，然后跳回去，他们就要走到那个他们动物皮的地方。哦，如果走错的话，他们就算跳进去也会变回去原来的地方。嗯，哦，然后他们下面桥的下面很像有什么河的东西，河的东西，然后有那些的，还有虾子。嗯，你说哪里啊？那个桥的下面。你说他们排队的时候都是在桥的上面排队吗？对，桥的上面排队。哦，然后桥的下面有河，然后有鱼跟虾子。哦，他们在桥上排队。他们在桥上排队，嗯，每一个动物皮的人都在那个桥上排队。嗯，啊，如果想插队的人，他们爬上去，然后他们跳下去的话，会被鲨鱼吃掉。哦。然后他们就会又变回来，然后又要重新那个排队，重新排队，然后前面还要再做一次他们好几次的那一个事情 ，OK， 然后他们才能继续排队。好，那下一关是什么呢？就下一关就是没了，去天堂。去天堂了。对。你去天堂的时候，点燃师有跟你讲什么吗？就我们去玩那个，你去玩那个。什么？你好好讲。我们去玩那个。点传师就说我们去玩那个。对。啊，然后呢？那时候的时候我有翅膀。嘿。然后我就飞起来，哇，上面好多人啊。然后呢？然后我就下去。怎么？我们去？然后你玩了什么？你可以告诉我吗？云霄飞车。那边云霄飞车长得怎么样子？就不觉得不恐怖。然后呢？是很像车子的东西。对，有好几百节啊。那个云霄飞车很高级吗？很高级。怎么样？那个是沙发哦。对。云霄飞车里面有沙发，里面有糖果饼干吗？有。然后呢？他们的驾驶的那个东西，就是踩了就会，如果你坐第二个，你第一个踩下去的话，全部的那个沙发都会。它里面的那一个座很像座椅，可只是里面是一个很豪华的沙发。然后啊，那有饮料苹果饼干吗？有。你那都是素的吗？对。啊，你有吃吗？有。你吃了什么？吃了，吃了很多 cheese 饼干。然后呢？有很多棒棒糖。还有呢？很多吃的。啊，你有喝饮料吗？有。那边的饮料是冰的吗？温温冰冰都有。啊，你喝了什么？你喝了什么？我想知道。沙士。还有呢？苹果西达。还有。我都打嗝了。然后呢？然后我们就下去了。啊，点传是有吃吗？他有。啊，他有陪你玩云霄飞车吗？有。然后他说什么？然后呢，我们又下车的时候，我们去玩那个。
然后呢？然后你就赶快去坐了摩天轮。嗯。然后呢？那摩天轮里面有什么东西？然后就有一个大大大无敌大的甜甜圈，还有气球干。然后呢？就很多东西。啊，点传师都吃什么？他就吃很多饼干。他吃的什么饼干？气球干。飞鼠世家。什么飞鼠世家？对。什么是飞鼠家世家？它的样子就像飞鼠，所以呢，我们就叫它飞鼠世家。哦，你看到点传师吃了一个世家，那个世家长得很像飞鼠。对，然后我们就一直笑，一直笑，一直笑。他说觉得怎么这么好笑啊？对呀、啊。啊，然后呢？然后我们吃完东西之后，我们就去吃冰淇淋。啊，还有。而且全部那里东西都是免费。啊，那冰淇淋有什么口味啊？有很多口味，100种口味了。啊，那点传师是吃什么口味、啊？他吃那个，他吃薄荷口味，我吃巧克力。啊，真的、哦、啊，你有甜筒吗？有。然后那里还有一个爱吃，那一个爱吃甜筒的小果果，真的还是假的？真的。怎么了？那果长什么颜色？就黑色。然后呢？它有一个红色项圈。然后呢？然后那里都没有人卖，然后就直接拿了一次。啊，是谁帮你们服务？没有人啊，然后就直接自己用。自己用啊？然后吃。啊，吃完之后呢？吃了之后，我们就继续玩。玩什么？还要玩什么？玩那个很像盘子的东西。哼。然后呢？他们吃的上面坐，然后一开始就是很快。嘘。啊，那点传师在干嘛？点传师就坐我后面。啊，然后呢？然后呢？然后差点我就要闭嘴。啊，然后呢？然后呢？中间还有发生什么事情吗？没有啊，就是全部行程都在玩吃吃喝喝啊。是啊，啊，天上有什么好吃的？哼，我是不知道呢。你就只有看到糖果饼干这样子而已。嗯，我是不知道晚餐要吃什么。啊，那我问你哦。嗯。你中间的时候，你踩到什么东西？你还记得吗？就是很像地雷的东西。你踩到那个地雷，踩到的时候发生了什么事？就是很像溜滑梯，很像溜滑梯，就很快的溜滑梯，就很像滑水的。然后呢？然后就打，然后就砰，好痛。你有感觉到很痛？一点点的感觉。啊，然后呢？你去到哪里？就去到阎罗王那边。又跑到阎罗王那边去了。对呀、啊，啊，然后点传师就很像什么东西这样，就不知道为什么他就在我旁边。他就突然在你旁边？不是在我旁边，是在马的吧后面。你看到了什么？牛跟马，还有龙。牛跟马还有龙，牛穿什么颜色的衣服？就是有点古代的衣服。是什么颜色的？蓝蓝，淡淡蓝的。啊，那马穿什么颜色的？马就是穿日本的那种，然后它的颜色是有点暗，有点暗暗蓝蓝。然后加一点紫紫的。哦，那马是什么颜色的？马就是灰色的。灰色的马啊，牛是什么颜色？哎，不是灰色，是咖啡色的。哦，你马是咖啡色的吗？脚不要这样子啦。那个什么，那马是什么颜色？马是咖啡色的，啊，牛是什么颜色？一样是咖啡色，只是它的脚是灰色。他们的脚是灰色的。阿玛的脚是，他们的脚，他的手有点像人。他的手是像人。嗯。哦，
啊，那你在干嘛？我就不知道现在是什么情况，然后他就，那个阎罗王的要讲话的时候，我就噗就变红了。哦，就很像在用什么云霄飞车一样的。那我问你。你变成你在那个什么牛头马面那时候，因为大家都不知道，你只有告诉我，你那时候是发生什么事情？就踩到很用力的人。啊，然后你的身上有什么东西？有一个木板。然后呢？然后就被拥住了。又被困住了。嗯。是什么？是头不能动，还是手不能动，还是身体不能动？头手不能动。好干啥的？按的脚呢？脚是被链子绑住。啊，你有没有吓一跳？有啊，我就是这是水，而且那个身体是白色的衣服。哦，你有穿衣服，不是光溜溜的。对的。那你的头发是长头发还是短头发？我没看到，因为我的头不能动。哦，你的头不能动。那阎罗王很凶吗？我是不知道有凶不凶。哎，那牛头马面很凶吗？我是也不知道他们。你就是站到那边一下子。对的。然后点传师就怎么说？然后我回来的时候，他就说：“好玩吗？”就你去到地狱的时候，突然踩到那个东西的时候，然后点传师就问你说：“好玩吗？”这样啊。回来的时候，他就说：“刚刚好玩吗？”“刚刚好玩吗？”“嗯。”“然后你说什么？”“我说好玩吗？”“你被捆在那个木头上，他问你说好玩吗？”这样。因为我也不知道他在讲什么啊。然后刚刚我也觉得，好好玩哦。然后呢？然后他就问我说：“好玩吗？”然后我就说：“好玩。”啊，然后呢？那他还问。然后我们就去玩滑水道了。滑水道。嗯。玩了滑水道之后呢？然后呢，我们就去住高级饭店。去高级饭店？哎，不是豪华房子，然后我们就走进去。啊，走进去看到什么？有很多，然后里面就整个封的很像糖果屋。很像糖果屋。对，然后我就吃了糖果。你吃了墙壁，然后结果是一个气死饼干，然后结果我就看到窗户，然后后来呢？然后我们就去住，我们就去躺一下那个棉花糖的那个床，这样，哇，好软。啊，点传师有吃什么吗？点传师，我们肚子饿的时候，我们就去吃很多汉堡那些的，全部都是素的。哪里？一样在那个豪华民宿，看起来很像是豪华民宿的地方。就是，应该是豪华家里吧，不知道。啊，那边有其他的人吗？没有。那间房子没有其他的人。就只有我们两个。哦，啊，那时候点穿是要穿什么的衣服？就是蓝色，然后带个领带啊。哦，就是佛堂的那个衣服就对了。对，然后没看到戒指。没有看到戒指。嗯哼。好，还有什么？你在天上还有看、有看到佛吗？有啊。你看到什么佛？有。没关系、你直接讲，没关系，你知道。有，济公佛佛。你为什么觉得那是济公佛佛？因为他穿的破破烂烂。然后呢？然后还有。不是，你看了那就穿的破破烂烂，不一定是济公佛佛啊。然后它上面还有戴个帽嘛，然后还有一个扇子。你有看到它的扇子？嗯。那它穿什么颜色的衣服？是灰色的。灰色的啊，很干净吗？就破破烂烂的。啊，很干净吗？然后有点干净吧。很干净。然后还有看到。地藏王菩萨。地藏，你怎么知道那个是地藏王菩萨？他有拿着一个。很像拐杖的东西，可是它很长。嗯。然后呢，有那种很像铃铛的东西，嘿，挂在上面这样子。那他的衣服是什么样的？就是很像和尚的衣服。很像和尚啊？你怎么知道那个是地藏王菩萨？因为他的那个他的和
那个呼啦上面有写他的名字。那你又看得懂吗？我那时候我不知道为什么看得懂。哦，你他有坐在一个花的上面，那济公佛莲花上面，那济公佛佛有坐在莲花上面？有啊，每一个佛都有。啊，还有什么佛？还有那个叫。南海古佛，还有你怎么知道那是南海古佛？很漂亮吗？胖胖。我说南海古佛很漂亮吗？很漂亮。头发是长长的吗？没有头发。南海古佛没有头发？对的，很头光光的，光溜溜的，但是它很漂亮。对，它很开心。那它穿什么颜色的衣服？就是橘色加一点黄色，淡淡的黄色，它穿在上面就很像浴巾的东西，它就披在上面。那他的手还有拿什么吗？佛珠。还有呢？有吗？没了，就没了。然后还有观音菩萨。南海古佛，你这个不是南海古佛，那个是弥勒古佛。你说那个是胖胖的，对不对？对呀、啊。那个胖胖的，那个是光头，没有头发。然后你说他的身上穿有点橘黄色的衣服，嗯、拿着佛珠。嗯。然后呢，他坐在一个莲花上。对。他很开心的笑。对。然后然后还有观世音菩萨，是吗？对。那观世音菩萨长得怎么样子？很漂亮。然后呢？头发是有头发吗？有。然后很长。很长。大概就到这里而已。然后他带着一个白色的东西才这样。哼。然后呢？他的衣服是全白色，很漂亮。嗯。很像那种嫦娥的衣服。很像嫦娥的衣服。嗯，他还拿手上拿着一个有水的罐子，有水的罐子。对，那还有谁吗？没有了，没了。那弥勒祖师、弥勒佛嘛、嗯，胖胖的，对，很胖吗？大概那么胖而已。有跟嘟嘟阿姨一样胖吗？比嘟嘟阿姨还要胖。那个什么那。那个什么济公佛佛他有长胡子吗？一点点。有一点点胡子啊、哦、对，没有一长，就有一点点，一点一点一点的这样子而已，很像一点一点这样长长一点。那他有笑吗？他就笑笑的。然后呢？然后每一只佛就笑笑的，除了那个地藏王菩萨吗？不是，是那个叫什么？南海古佛，那个观世音菩萨。对，除了观世音菩萨没有笑笑的。对，他是在看他的水里面。看什么？他的水里面有什么？他在看他的水里面有什么？嗯。之外还有什么？就没了。那他那个什么，那其他的佛都是笑笑的，很开心。对，地藏王菩萨。然后如果呢，他们就往那个。云下面看，然后那里面看有一个小孩子，然后呢，你哭去了，然后呢，他们又是，他们就笑笑了。你说他们会往云底下看哦？他们往云底下的时候，他们就很难过。谁很难过？四个人都很难过，然后他们上来的时候，笑笑的。他们看人间的时候，他们很难过。嗯哼。啊，但是他们又往天上看的时候，又很开心。对。哦。就这样子。对。啊，然后你怎么回来的？我就妈妈要睡觉，然后关灯的时候，叫我关小夜灯的时候，我就醒来了。嘣嘣嘣嘣嘣，关灯。就睡觉了。对，好，就这样子就结束了。对的。啊，你没有跟点燃师说谢谢吗？有啊。你说什么？谢谢。
点燃师有说什么？你不用客气。然后你就走了。